据台湾媒体报道，陈建州跟范玮琪育有双胞胎菲菲、翔翔，经常和粉丝分享生活点滴。14日抛出亲妹妹的结婚照，附带胸侄陪着我妹妹，儿子菲菲也换上正装当花童，显见全家人的紧密感情。看着妹妹披上白纱，她忍不住有感而发地说，从小最担心的妹妹今天终于嫁人了，画面十分温馨感人。照片中可以看到陈建州的妹妹扎起头发，戴上花冠，发型素雅有气质，身穿一袭胸前开V剪裁的纯白婚纱，露出漂亮的肩颈线条，站在一身正装的哥哥旁，显得格外小鸟依人。哥哥轻扶着她的肩膀发文说，祝福你幸福快乐，三个爱心符号，可见兄妹俩感情很亲密。非凡娱乐整理报道。